射状的花纹，身上有这些菱形的白斑。朋友们好，我们现在在飞沙河 Captain Long 的船上。那这条船是一条23尺长，但是有9尺宽的船，所以非常的舒服，而且上面是有这个顶棚的。一般我们在钓这种大鱼的时候，环境都是比较恶劣的。再有就是这个船很长，所以我们能活动的区域也很宽。我们所做的就是把鱼饵抛出去之后，就看着干梢等着鱼上钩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条船啊，它在体侧都是有玻璃，而且这些玻璃都是可以打开的。因为这个船要应付更加恶劣的天气，所以它们都是有这种顶棚的，和一般我们在像在南加州钓鱼的那些船差别很大。那前面这块是可以打开的，如果鱼大的话，你也可以去前面来。150磅的鱼线，这个鱼线呢，在这个小轮子里说是小轮子了，但是它其实也是海水里钓金枪鱼的轮子。它在这里面只能放300米。那300米对于这种大鱼啊，尤其你要钓上了说这个有个600-700斤的大鱼的时候，它直接往外出线，可能有个1分钟，对，这一背线就直接清了。所以这个用这种青竿细线挑战大鱼的时候，对船长的这个技术啊和判断，其实经验啊。这些要求都非常的高，但是我们的船长他，你看看，3条竿用的全都是青竿和细线。哦，要值得一说的就是我们现在用的不是4条竿，虽然我们带来了4条金枪鱼竿，但是我们只放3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韩宇没来。今天不能跟我们钓鱼，先解馋，看看我们准备用什么样的，用多细的竿子，多轻的竿子。真轻啊！那我之前的竿子重在哪儿呢？其实我现在心里也没底儿，钓没问题。你来拉一圈试试看。哎，我拉不住你了，我拉不住你了。当金枪鱼向下发力，或者我们明天白鲟龙向下发力的这个杆子，它同时还会回弹，因为它足够硬。它只要有一点力量不够的时候，这杆子就会把它弹回来，这样会更快的消耗鱼的体力。灵敏是肯定比不过这个黑金刚啊，没有它灵敏，没有黑金刚灵敏。但是同时，因为你已经有一个很大的前坠在那压着了，可以啊，可以。船上只有3个人，在这边1个人同时只能用1支鱼竿钓鱼，这个是管理非常严格的。刚才二郎说，经常会有渔业部的人在岸上用望远镜来看你的船上有几个人，有几条竿，所以来这边钓鱼千万别贪心，记得1人只用1根鱼竿。Go go go! No. Oh, you gotta crank first. Huh? Yeah, the crank. Just circle hook. Circle, yeah, the crank. Wait, that's him. Get it ready. Wait. What's going on? Every time I come here, it's no bite. 二郎那鱼来了，又来，这就是还是那一条可能。就来逗二郎。杀气太强了，每次我一来他都不咬了。对，二郎杀气。Ready? We got it. Right away. 刚说着。哦。哦。Come on, jump, jump, please. 看来这个飞沙河的这白鲟鱼啊，就是等我的。二郎在前面好几次咬口都没咬中，看要站了，要跳啊！它在水面露了一下。Oh, it's a small one, huh? Oh, that's perfect. Yeah, let's do it. 这条鱼不大，可能只有个，这有个20斤有吗？可能有30多斤吧，30-40斤。这条鱼不大，咱们赶快把它结束，拉上来，咱们跟它合个影。这可能是我第1次和雄黄鱼照相了，之前因为钓到都比较大。Alright。哦，太累到了，雷头。现在我们要让它留在水里面，尽量让它累一点，让它累一点，上来的时候就没有什么危险，它不会真的拍到人了。说是小鱼，这条鱼应该也有个30斤以上，让它累一点，我们把它从水里面提出来。但船长一定要戴上很厚的手套啊，防止这个鱼线拉手，因为布线如果鱼大，向下抻的时候很容易把手烧伤，都是一下就割个大口子。让 leave it there, I can grab it. OK， 呀，我来玩。船长已经把它从水面上提出来了，先把它宝贝的鱼竿。Oh, you need a glove for sure? Yeah, he's sharp. Got it. You see the spikes here? 哦，看着不知道，实际上这侧面啊，这些都是可以直接，你看这些凸起的这些刺都是可以把手拉伤的。所以说，雄黄鱼啊，这个白鲟鱼真的是淡水里面不光是体积最大，同时也是
This is not easy, man. I know. That's what I mean. And if he shakes, 这里 you 一 put 定 it 要把 back down. 袖子拉下来。哦，哇哦，这是白须鱼的小宝贝了。来，看它的头，有这些，应该说是像头盖骨一样的这种放射状的花纹，身上有这些菱形的白斑，白斑的中间呢，事实上就是它的这些凸起的，这叫什么刺啊，还叫什么鳍啊？对，总之是非常容易划手，要很小心。Let go. Yeah, let go.